遣使贡献。与夫张略与高丽同，呼茂曰官，如 PG 1373。曰富山，库曰坤。其言参诸下，亦秦韩之遗俗云。中大通六年，大同七年，累遣使献方物，并请涅盘等经义。毛师博士并工匠画师等，并给之。太清三年，遣使贡献。及至，建成却荒毁，并嚎痛涕泣。侯景怒，求直之。景平乃得还国。新罗，其先是降北使，在百济东南五千余里。其地东兵大海南，南北与俱立，百济皆魏时曰新卢，宋时